主料，小黄鱼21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雪菜、小葱、生姜、淀粉、料酒、香油、鸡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黄鱼洗净，准备雪菜，准备葱段和生姜片，把鱼放入盆中，加入葱段、生姜片和料酒腌制1小时，之后蒸锅水开后加入该上蒸8分钟左右，熄火，趁热把鱼骨去掉，雪菜洗净后切碎，准备水淀粉，热锅温油下入生姜片爆香，倒入雪菜爆炒出香味，加入开水大火煮开，加入鱼肉和料酒，先尝试味道，加盐调味，倒入适量香油增香去腥，水淀粉勾薄芡，最后再加入适量鸡精，起火出锅。烹饪技巧，蒸好的黄鱼去骨很方便，连起鱼一头鱼肉和骨头自然分开了，雪菜咸淡不同，加入时候要根据不同的雪菜加入，偏咸的要用清水浸泡去掉一点咸味再烹饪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